Toys 这场直播最高纪录创下102290人在线观看，观众给 Toys 的抖内金额根据统计达到新台币284785元，创下当日全世界 YouTube 直播抖内世界最高的纪录。到底是怎样的一场直播，能有这么多人看，能有这么多人抖内给 Toys？让我们赶快来一探究竟吧。 Toys 在结束前阵子与周周的诈赌与频道及社群账号所有权风波后，近日因贩售大麻被检察官起诉后，他在1月27日晚上于自己的 IG po 文中表示，将在28日星期五晚上重回 YouTube 开直播。他说只要观众有问，能讲的他都会回答，请广大的乡民键盘检察官们来审理 Toys。 Hello 大家，我是小林，现在我们马上来看看 Toys 的 YouTube 直播重点懒人包吧， Let's go。 第一点，目前不确定会被遣送回香港，因为不确定最后会不会被定罪，以及最后被定罪的罪名是什么，现在还都不知道。第二点，对于最后如果被遣返，据他所知，如果透过结婚依亲还是能够重回台湾的。第三点，如果会被关，现在也不知道会被关多久，因为官司还没开始打。第四点，因为现在已经被起诉了，所以没有所谓的侦查不公开原则，什么都可以讲，但自己不想在直播用自己的观点去制造社会舆论，这样会带给法官在审判上的压力。第五点，坦诚自己在2020年开始贩售大麻烟弹。第六点，认为这场直播可能会成为日后的呈堂证供，所以只讲自己知道的事实，在贩毒过程中自己没有从中得利，也没有任何的犯罪所得。第七点，澄清整起案件与前女友奈奈无关，奈奈也没有参与，所有责任都在 Toys 身上。第八点，起初认为自己进入牢里之后不确定能否交保，因为检调认为他是外国人，自身经济状况良好，有可能交保之后就逃亡灭证，但后来是主谋被抓到， Toys 的罪嫌减轻才让他交保。他也特别感谢江法官裁定他能够交保，称江法官是全台最大的 Toys 粉丝。第九点，现在被限制出境，所以不可能回香港。如果想看更多 Toys 后续事件发展，请记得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我会更新 Toys 事件进展的。好的，我们继续咯。第一点，有观众问跟周周还是朋友吗，但 Toys 却赞赏问问题的观众很大气，不回应此问题。第二点，周周目前拥有双子娱乐公司，而 Toys 目前拥有的是自己名下的所有社群媒体账号密码。第三点，和周周没有所谓的革命情感，认为诈赌被揭发时，周周称 Toys 是名人，所以要赔得多，但周周不是名人，不想赔那么多，当时开始产生心结，并表示周周上传的云端证据影片都是他自己偷录的，目前自己和周周已经没有任何联络。第四点，与史丹利的关系，已经私下找过史丹利道歉，现在和史丹利的关系有好一点点了，并回想到以前，认为史丹利不做实况直播太可惜了，所以当初找他一起开直播赚钱，但当时自己的公司被老鼠会卷款潜逃，自己欠了很多的债务，加上那时候与钟培生有官司，花了很多钱在打官司，而史丹利在当时却一直觉得和 Toys 开直播业配时赚的钱都没有拿到，因此对 Toys 有心结，而 Toys 当初也没有跟史丹利说明自己的状况，导致心结一直没有解，直到后来 Toys 进了英皇电竞，才将之前工商业配的钱给史丹利，但也因为当初史丹利之前对他的不谅解，让 Toys 产生有想要报复史丹利的心态。第五点，与丁特的关系，现在已经私下跟丁特道歉了，目前跟丁特的关系不明，对于怂恿女粉丝爆料丁特的堕车事件，也是当初想报复丁特，因为当时他被香港老板钟培生冷冻，且被勒令要回香港时，丁特还是照常开直播，没有帮他讲话，也没有向他道别。他认为之前跟丁特一起打拼那么久，有革命的情感，怎么他要离开台湾的时候，丁特那时连一句关心都没有说，所以当时才会怂恿女粉丝爆料丁特的秘密作为报复。第一点， Toys 在直播中说，最对不起的人就是前女友奈奈，最想道歉的是史丹利和丁特。第二点，
现在如果提到前女友奈奈，都会令他难过崩溃。第三点，坦诚自己本来预设要在40岁才要结婚，而在所有事情都没有爆发之前，是有打算要在今年与奈奈结婚，因为真的很爱奈奈。第四点，现在不想耽误奈奈，因为 TOYS 事件爆发也导致了奈奈失去了很多业配的工作，而且对方家庭也是有头有脸的，奈奈的父母一定也很讨厌 TOYS 了，所以不再有男女朋友的感情。第五点，很感激前女友奈奈在他在狱中时不断的跟他书信往来，如果当时奈奈不写信给他的话，他真的会撑不下去啊！也拜托观众不要再把他和奈奈扯在一起了，他不想再扯到奈奈，耽误对方的前程。第一点，在乐戒所时，他没被验到有大麻反应，但却验到体内有 0.05 的安非他命，但强调他真的没有用安非他命，有可能是有心人士在他饮料里面放了，才导致被验出。第二点，表示之后要当反毒大使，奉劝大家不要吸毒，真的会吸到 Baganono。 第三点，在狱中有遇到一位辅导老师，不断开导他，也让他知道自己或许有心理疾病，开始觉得有病逝感，觉得自己的心理生病了。第四点，在狱中的时间主要就是开庭隔离，开庭隔离，因为监狱规定啊，只要有去开庭回来都要做7天的隔离。第五点，分享自己在狱中有打手枪，因为在监狱的房舍里面的墙壁都贴了很多 JKF 的女模照片，所以他有时候会看着打。第六点，分享自己的狱中观察，认为在牢里的人都有反社会人格，也告诉大家只要觉得自己有反社会人格，要记得去看医生治疗。第七点，分享自己的监狱生活，表示在狱中没有 3C 产品，没有网络，要买东西就只能买监狱里面百货单上的商品啊。在狱中觉得七七乳加巧克力真的很好吃耶，也劝大家如果真的要进监狱，不要买乳胶枕，因为会很难睡。第八点，在牢里的生活都需要靠安眠药才睡得着。第九点，当初贩毒案交保后，3个小时之后就马上被检察官开立乐戒指挥书，被拉去乐戒所。这点 Toys 也很纳闷，因为一般来说不会这么快就被拉去乐戒，一般来说都可以跟检察官沟通一下，但他连沟通的机会都没有，就直接被检调送去乐戒所。第十点，刚到乐戒所的时候觉得很害怕，因为只有1.5平的房舍，要住2个人实在太狭小。第十一点，强调自己在狱中没有受到霸凌，因为自己是社会公众人物，他本来要去监狱的工厂工作，但狱方担心他是公众人物会被其他狱友欺负，所以都没有去工厂工作。第十二点，以后会拍监狱美食公道博系列哦，因为监狱的伙食实在是太难吃了。第十三点，在狱中他也写了很多信给过去的员工，还称自己是小刘，当时有想过自己不要再重回荧光幕前当公众人物了。第十四点，自己的母亲在得知自己坐牢时曾打电话关心，电话中 Toys 的妈妈几乎是以泪洗面啊。第一点，在直播刚开始时 Toys 就调侃观众都有病啊，才会来看一个犯罪有病的人的直播。第二点，认为自己会诈赌不是为了钱，而是当时已经患有了心理疾病了，只是自己不知道。第三点， Toys 认为只要过去曾经伤害过他的人，他都会有种想要报复对方的心态。第四点， Toys 的心理智商是认为 Toys 的内心已经对权力以及与人对抗这两种东西成瘾了。第五点，Toys 认为自己很会对身旁的人情绪勒索，而且喜欢控制旁人，也容易因此让有人误入歧途。第六点， Toys 回忆小时候家里穷，哥哥成绩好，被爸妈送去美国读书，而自己有点像是父母亲的弃子，当时还小时觉得自己一事无成，还曾经因为偷东西进了香港少年看守所，当时心里一直告诉自己要做出点成绩给爸妈看，
也因此每次自己倒下时都可以站起来。现在的他认为童年的经历造就他现在有高功能反社会人格，也就是高智商善于操控人心的人。同时 Toys 也承认自己太过注意完美，有些许的忧郁症，也说接下来会去看精神科。第七点，现在自己有很强的病逝感，每天都觉得自己病了，也害怕自己以后会不会再度重蹈覆辙。第八点，Toys 的心理医生有告诉他，在他的内心有一个对抗的人格，总是想要把自己的想法加诸在别人身上，试图控制别人。而他现在讲的这些不是因为要讨拍，而是想要把自己的状况诚实的告诉大家。第九点，Toys 说自己的内心有两个人格，现在每天都在跟不同的人格对话。他也尝试说服内心的坏人格，但目前还是无法说服坏人格，只能强烈的控制自己不要去做坏事，不要去害别人。第十点，在跟史丹利和丁特道歉时，只稍微提到自己的心理有病，但他认为自己对他们做错很多事情，不会因为自己有病就希望他们原谅自己。第一点，Toys 坦诚第一次尝试大麻是在美国，当时受图奇邀约到美国时有尝试，但强调未成瘾。第二点，有网友问 Toys 对其他人剪辑他直播精华，他会发版权炮吗？ Toys 说法律规定任意剪辑他人原创作品就是犯法，但并没有说会不会发版权炮，所以大家自己看着办咯。第三点，有网友问现在被媒体消费是什么样的感觉？Toys 表示无所谓啊，他也会去消费有出事的人。第四点，承认自己当网红月收入大约都在300到400万左右，也表示还有很多台湾的网红收入都比他还要高啊。第五点，表示最近心情很乱，随时都处在情绪崩溃的临界点。第六点，认为自己从成名以来从不道歉的原因在于，只要自己认为自己站得住脚就是对的，也就不需要去道歉，并表示不会伤害和自己没有利益关系的人。第七点，以后的人生会爱惜羽毛，重新做人。第八点，坦言觉得最心酸的事是这些年来或者是成长的过程中做了那么多的错事，为什么就是没有人能够拉得住他，每每想到这里都会崩溃。第九点，最近看到一部电影叫做《决胜女王》，每次看到 Toys 都会哭，觉得里面的故事跟自己有异曲同工之处。第十点，没有对不起统神过，所以不会跟统神道歉，不认为在工商时有做对不起统神的事情，大家都是做做效果而已啦，跟统神真的不熟。第十一点，直播过程中自己的哥哥有来抖内， Toys 也当场感谢哥哥。第十二点，家中现在还有烟弹，但是不是大麻的哦。第十三点，认为自己的发型很帅，周汤豪是在学他，自己现在的发型是走在潮流的尖端。第十四点，接下来这几天会把心情沉淀好，之后会开直播打游戏。第十五点， Toys 说现在为了生活不得不开台呀，一度在炸毒案件时想躲起来，但会出面是认为身边还有人需要他来照顾，他才站出来继续直播。至于真的会带给大家欢乐吗？他不这么认为，没有赚钱压力的话，他也不会想开直播，会想要躲起来。第十六点，有观众在直播中说 Toys 因为爱钱财做错事， Toys 激动地表示谁不爱钱啊，不可能没有人不爱钱的啦，只是在这当中他也学到了爱钱要用正当的方式来取得。第一点，从二月份开始，每个月会公开透明化自己的收入所得，会将自己的收入提拨 10% 或 20%， 成立心理疾病相关的协会，或者帮助吸毒成瘾者改过向善。也告诉观众，以后看他的直播或抖内给他，以及厂商来找他业配，都是在做公益哦。第二点，之后可能会成立蚂蚁娱乐的电竞直播实况组经纪公司。 Toys 认为现在的实况直播圈部分的经纪公司都只有单纯接案，然后抽成很高，实况组实际拿的少，而 Toys 不想要这样，他想要用心栽培新人，扶植游戏实况界的后起之秀，也想把自己实况直播的意志传承下去，也向观众透露自己的剪辑团队是台湾顶尖的，许多台湾的各类 YouTube 影片风格都是从他的剪辑团队这里出去的。第一点，网友提问 Toys 能抽 GoGoRo 吗？
Toys 表示现在没钱啦。不过在直播的尾声，厂商及好友们有赞助，抽了三张电竞椅和三双潮牌鞋。第二点，网友提问，还会玩扑克牌吗？ Toys 调侃自己，或许过年时搞个扑克直播或射龙门直播哦。第三点，网友提问，问 Toys 会去学变魔术吗？ Toys 调侃的回答，不用学啊，直接买隐形眼镜透视就好啦。第四点，网友提问，会拍 swag 吗？ Toys 表示，对方有给他钱的话，当然会拍啊，收钱打炮当然开心啊。第五点，网友提问，对香港国安法有何看法？Toys 一笑置之说，别再问了啦。不知道大家觉得 Toys 这次的直播有没有打动到你呢？留言加一表示我原谅 Toys， 支持他继续为人生奋斗，我为他加油。留言加二表示我不打算原谅他啦。留言加三表示我真的只是来吃瓜的啊。喜欢我的影片请给我一个赞，订阅我的频道，看更多 Toys 后续相关发展影片。我是小林，我们下个影片见。